到我的频道，我是Lei。今天的宅家生活过得还好吗？那今天呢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背景是不是有点变化？有锅，旁边冰箱，是不是猜到今天内容了呢？那当然看了题目就知道，今天呢我来和大家分享一下，在疫情期间我们三口之家的冰箱里到底准备了一些什么东西呢？那如果感兴趣的话，就请继续收看吧。大家还记不记得这个角落啊？在之前我介绍了疫情期间家里有1岁宝宝的时候应该储存哪些食物的时候呢，介绍过这个角落。那现在呢，东西好像比之前稍微少一点，因为都吃掉了，准备要再入一波新的。那我们看看小家伙在干嘛呢？大家都知道，我每次在厨房里边做菜或者说是准备东西的时候呢，小家伙都会在这旁边玩。当然呢，我一定会把危险东西拿开，就是不要让他碰到。那他最近呢特别喜欢玩这个锅子，可能叮叮当当有响的声音他比较喜欢吧。你好呀，跟大家打个招呼哦。大家好呀。你怎么咬东西啦？我们回到正题吧。好，那今天呢要介绍的就是这个冰箱了。好，我们先看一下冰箱外观。一般呢，每个家庭，我想应该99.9%的家里的冰箱上肯定会有这些磁铁。那这个呢，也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系列，就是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铸铁锅非常有名的。那我们家里没有买一个真的铸铁锅，那我就准备这些小器械，这些都是日本喝那个饮料时他那时候送的一个 omake， 就是送的小奖品。那我那时候呢，为了集齐所有的品种呢，饮料会买很多很多。那这边呢就是贴了一个吸铁石，它主要就是送到我们信箱里面，就是什么水管堵塞下水道什么修理这种东西，说不定用得到，我就把它拿起来贴在这边了。然后呢，旁边的话呢，我会首先呢，这上面是各种各样优惠券，买披萨、订披萨的优惠券。那这个呢是上次给宝宝买辅食的时候里边送的小粘纸。那这个呢，我们一般就是说我会把这个板放在这里，就是把我就是突然想到我可能哪天要什么材料我要买上，我就会把它写在这里，省得我下次忘记。那下次去买菜之前呢，我就会看一下这张表格，我到底需要哪些东西。那这个呢，大家应该知道，就是在日本买那个超市里买那个面包，它积分积点积到了一定数呢，就可以给你那个去换盘子或者换什么拎的袋子什么的。那我这个反正吃面包也要吃的，积着也是积着嘛，其实蛮快的。那这边就是写这个小黑板的一些笔还有橡皮什么的。这个是百元店买的一个可以吸在冰箱上的一个放东西的一个盒子 ，Mickey 的，挺可爱的。好，那我们就进入这个冰箱吧。那整个冰箱呢就是双门的一个白色的，还算蛮大吧。但是我知道真的是你不管你买多大冰箱，反正你买这么大的，你刚刚觉得很大，其实呢照样塞满。但是我们家其实还可以。那我们从上面到下面来介绍吧。那首先打开冰箱左边，然后冰箱右边，看小家伙又在这里了。你好呀，你还够不到等你再长高一点了，好不好？那打开之后呢，这边呢东西其实还蛮少的，这边是放大瓶的饮料，那这上面呢放一点就是一定要放在冰箱里的一些备用的药。那这边呢上面放的是酸奶，这个大家应该都知道，丸日本非常有名的，可以增强自己免疫力、抵抗力的一个酸奶的饮料。那我买的是最近买的比较多的是低糖低卡路里的，这样的话呢，就是说可以对身体更健康一些。那这一层呢是放各种各样调味料的。那这个呢是之前给宝宝买的，做那个蛋炒饭做炒面时候用的一个调料。就是说它有很多没有添加物什么，比较适合宝宝。那其他呢就是我们自己平时做烧肉做蛋炒饭各种各样的蚝油这种各种各样，还有加在沙拉达里边的那个就是调味料等等。那这个呢就是你买麦当劳还有买其他中送的一个汤包或者是调味料什么，我就把它扔在这里了。那下面这一层呢就是一般放酸奶、牛奶还有喝剩的饮料。那后面呢我会放一些有的没的番茄酱什么玉米什么等等，反正有什么东西就会往这边扔，比较方便。那走到这边呢，这个呢就是放鸡蛋的，现在还剩3个要去买鸡蛋了。然后呢这边是放水果的，苹果橙子，也不是很多了，有时候还会买点猕猴桃放在里边。那这个呢是制冰的，你往里边倒水，然后就会有冰就是自煮出来的。然后呢，这边这其实一共有3层，1、2、3，我没有特别固定吧，就最上面很有固定，就是一般都是放宝宝的，就是做宝宝辅食的一些材料，像这种就是金枪鱼罐子豆腐番茄汤汁等等。那这边呢，一般都放我的一些粥酱菜什么。
就是小的东西，然后这下面2层呢，就是没有特别的规律，一般都放买回来的菜啊，或者说是准备要吃的菜啊，等等等等。那这些呢，也会尽量放一些大的剩菜，或者说是剩的一些饭啊什么等等，那拿起来也比较方便一点。这3层呢，一般没有特别规律。那里边呢，这里还放了一个防那个吸碳，可以吸到冰箱里的味道。那整个呢，最上面一层呢，就是这样子的感觉。好，我们关起来吧，看下面一层吧。那下面呢，当中这一层呢其实是冷冻的。我们看看左边这个就是放冰的，就是刚刚这里边，最左边我们装水进去呢，然后1个晚上它就会制冰，制出来就这样一小块一小块，还是蛮方便的。那这边呢稍微比较大一点了，也是冷冻的。我一般会放一些饮料不是饮料，说错了，是冷饮。然后夏天要吃，马上要到夏天，要再多储存一点了。干嘛？你要拿冷饮啊？你还不能吃啊？小青肚子闹坏了啊！那这里边还会放一些，就是以前买蛋糕送的一些防冷剂嘛，有时候就是自己带便当出去啊什么，放在里边可以保冷作用。好，那下面一层呢，我们来看一下啊。妈妈开冰箱了，你小心啊！这家伙又跑过来了，他特别对这个冰箱特别好奇，我也不敢让他碰。好，那这一层呢还是有点规律的。首先呢，这一层也是冷冻室。那最上面一层呢，就是我经常给大家介绍的，给宝宝做辅食之后放在小碗里，然后就放在这一片冷冻。那这一层呢，全是放宝宝辅食的，所以说拿起来呢，储存起来呢也比较方便清楚。好，那我们把这个推到里边去，小心手啊，来，当心啊。那这下面呢，就是放我们一些家里的冷冻的各种各样的肉啊，还有一些就是这种 mix 啊等等鱼啊什么的，就反正需要冷冻室冷藏的都放在这里边。现在还不是特别多，因为我们家就是说没有那种买特别多的这种习惯，即使是疫情的话，还比平常会稍微多一点，但是不会那种塞得铺满，就是你根本就不知道自己买了哪些东西，然后呢拿出来之后还知道原来还有个这个东西呢，所以还可以整理的还算蛮干净的，平时就差不多这种感觉。好，我们关起来了啊！来，小心，来，小心手，来，让开啊！好，帮妈妈关好。让我们看一下最下面一层，最下面一层它是冷藏室，不是冷冻的。它放的大部分都是我们家的冷饮，不是饮料。那其实本身也没有放特别多的东西，但是呢，之前我看了一个就是节目介绍，他说冰箱呢一定要差不多80%-90%一定要利用到。因为如果不利用到呢，就是其实对冰箱也不是特别好的。那以前像我们最下面一层就拿起又不方便，我们放东西呢不是特别多的。但是自从知道这个呢，我们就会把买来的饮料尽量放在下面，那要喝的呢就把它移到最上面一层。那平时不喝的储存的呢就放在这里边，小心啊！那这里边也是罐装的或者是瓶装的就放饮料。那这个呢是之前囤的一些咖喱的包。那这个呢是之前收到的礼物，一个巧克力的，大致呢也就这样子。这下面呢我也放了一个就是吸碳的一个东西，就是保证一个冰箱的一个清爽度嘛。好，那这以上呢就是整个冰箱的一个介绍啦。那以上呢就是今天我们3口之家在疫情期间冰箱的一个储存情况了。那其实大家可以一看就知道，我们家其实不是塞的那种铺满。现在的情况大致是就是说不是刚买来，是买来之后差不多已经过了1个礼拜左右吧，所以说看上去不是特别满，但是呢还是有点东西的。那我们就是平时呢就没有那种把冰箱塞满这种习惯，喜欢就是说吃完然后再买了再吃的那种感觉。那疫情期间可以稍微尽量的就是说能够多储存一些，但是呢不至于塞得不满，不然呢也会就是有造成一些浪费，因为有时候都不知道自己买了些什么东西，所以说我觉得过度的去囤货呢也并不是一个特别好的一件事情。那而且呢就是说最近虽然就是日本也进入了一个非常紧急的状态嘛，那就是很多超市也不太营业，但是呢我们家附近的几间大型超市还有小型超市，一般我们平时去买地方的东西呢还可以就是正常营业，只是就是时间可能会缩短一点。那你趁人流不是特别多的时候去买，或者是而且现在这些地方它都有控制人流，就是放几个人进去，然后呢不要太挤，然后其他人在门口等，所以说这个秩序呢还有这个卫生情况呢还是非常好的。而且呢我是宅在家里的嘛，那我老公要上班，所以说他有时候就是负责去采购的，所以呢就是吃完了，然后就在小黑板上写上需要买什么东西，那他就会帮我买回来，然后呢给宝宝做的时候我们平时吃。所以说呢你没有特别的必要囤太多，那一些
平时每天几乎都要吃的这些新鲜的东西呢，我觉得还是过大概1个礼拜左右去买一次，这样呢又新鲜，而且呢就在保证安全的情况下，就是不要过度的买，我觉得也是一个合理的选择。而且就是我觉得可能要因地制宜吧，像有时候就是你家可能住的比较偏远，然后附近什么都没有，那你可能需要开车或者说是到哪一个稍微远的地方去囤一些东西，这个是很有必要的。那如果说家里附近有超市，然后呢在正常营业，东西呢也不是特别缺，也经常会进货的呢，那你就是说可以考虑不用买太多，尽量能够吃新鲜的，因为疫情的时候呢，保持自己的抵抗力呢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说吃得好，比什么都重要，健康呢是第一的。好，那如果喜欢今天的视频呢，欢迎给我点个赞。那我的新手妈妈育儿经呢，也会经常更新很多有意思的内容。如果喜欢我的频道呢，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哦。好，最后祝你们身体健康，每天好心情。我们下期再见，拜拜。